男天才，真的是太厉害了，好像不用怎么练球，他的截击跟水也是长那样。嗯，我觉得高俊学姐挺来更厉害。小高手打都蛮厉害的啦，那就算我搭一个女生打他们女生，其实也是不太好打，对吧、啊？那在前排啊，那个反应真的是蛮快的，那对吧、啊？那而且真的不怕球啊，那有空档的话就一定给对方死啊，那不管怎么死，打在身上或者打在那种边边角角，可能对方就自己就爆掉了。欸、高志志。你到底可以告诉我你怎么发现你前排的？我特别有一个感觉，就是高志在球场上脾气非常好。你没有看过他在就是在大比赛的时候，因为发脾气然后把比赛毁了掉。但是他私下脾气。别人搭在前排，就说被别人前排这样敲你，挡到，敲很不爽，然后就不受了，他就很慢，然后把球丢了。然后下一球他都已经这样打下去，他就这样爆头敲下去之后，他没看到钢材，敲下去就死了，就一敲一秒就转身就走了，球都还没有落地就死，他就转身就走了，非常的有霸气。都知道啊，那个前排其实还蛮机车，都一打完，连大家都知道一定会进，然后别人也不会救他，他就转身就走。刚陈彦廷讲的对，练抽球，如果想要练脚步的话，就要找到，这是陈彦廷说的。